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独自思索，品味着往日的种种，不再奢求有谁能理解我心里的寂寞，也不求谁来安抚这被寂寞缠绕的心。也不知道有多少次仰望着天空的繁星，试问哪一颗是自己的。黑夜淹没了微弱的星光，仿佛一切都在黑夜里沉沦，用那尘封已久的钥匙打开关在岁月里的细雨。黑夜使孤独变得深沉，夜晚也变得深邃，孤独在黑夜里绽放，那独特的光彩让这孤独得到了升华。你若是不想靠近，我便在远处守望，就算梦里再怎么美好，终究只是一个梦而已。你所做的只不过是为了让你的梦更完善，你拼命的努力只是为在这个纷纷扰扰的世界不留遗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